咱看花莲这几档因为天灾真济，消防员是真疲劳。有花莲县议员佮指出讲，因为骹手无够，消防人员加班的时数，常常拢无法度正常补休一寡无法度消化的假，伫2档后都无准算咯，嘛无法度换钱，这实在是真无道理。 因为地震一个风台花莲这几年的重大灾害，和消防员无用甲批评喘，也毋过救灾加班结果累积的时数煞无法度正常补休，休未还的假，2年了后也会归零，加班费上限也只当报到19000。超勤的这部分你要怎么补足？第二个是它多出来的补休的部分，顶掉19000，人力不足，它就得要牺牲归零。归零的部分是合理的吗？多出的这个加班时数就是放假，那放不完呢？ 现在就是放不完，变成是全国皆然。另外，伫教育训练的部分，消防局也要求消防员爱用家己的假去上课。这对于消防员来讲，敢是公平？官府甲机关的看法不同。自驾部分，它目前是全国目前的一个趋势哦，几乎。老师用自己的加班时数补休时对，他可以利用自己的加班时数来参加一些训练。我们认为是合理的。 官府强调，这个问题拢是因为消防能力不足，已经逐年积极甲中央消防署调度，也毋过其实全国已经有部分县市开始修正补休办法，甲编列消防员加班费预算，希望让辛苦的消防员获得更加受保障。过去的这个加班换嘉奖的制度，在2023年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做一个废除了。同时新制的这个工时累积的2年，期限就要到了。那如果不能换成补休假，那我们呼吁他。 消防局应该要尽速的来折算加班费。另外，针对家己的假训练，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也认为，教育训练用家己的假根本就是剥夺消防员的福利，因为这个训练也是为了工作，希望花莲县政府会当重视消防员的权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